而这笔基金会在这一次的宇昌案当中提供给社会大众的所看到的文件解密上面的日期错误，民进党紧咬说这根本就是涉嫌造假，意图使人不当选来污蔑蔡英文。那么现在基金会主委刘益儒被盯得满头包，他对此表达了遗憾，不过也再爆其他的质疑点。他说宇昌成立三个月后，蔡家向国发基金申请增资成立台贸生技创投，为什么出资2%可以要求2到3席的董事不符比例原则？他也质疑何大一在当中扮演的角色。日期误指搞乌龙之后，刘益儒终于露面，除了把宇昌案两大箱资料再翻来覆去整理一遍之外，爆料还有案外案，蔡家向国发基金申请投资的台贸生技疑点重重。台贸生技公司虽然只出资2%，要求7到11席里面董事席次3席。刘益儒说，35亿资本额的公司，蔡家出资2%，却要求2到3席董事不符比例原则，也怀疑原本要求国发基金增资的这家公司是一家空投公司。民进党再三澄清，当初蔡家是为了当救火队才会投资宇昌生技。刘益儒拨拨算盘，直言不合理。蔡英文在说找不到钱的时候，他自己的钱因此要这么义无反顾地跳进去的时候是多少钱呢？2000万台币。我们实在很纳闷，台湾当时经济有苦到这个程度吗？前立委高玉仁也爆料，当初拿同一颗艾滋病药物申请国发基金才驳回没多久，宇昌公司就成立，命运为何大不同？刘益儒点出关键人。何大一提出来他强烈反对这个案子。3月31号的投资说明会上，主持人是何美月跟何大一，所以我们看不见何大一的角色是什么。何大一持有宇昌公司的股份在什么时候？他持有宇昌公司的股份是在民国98年5月26号，是马总统在执政。扫街场合无法三言两语说得清蔡英文必谈疑点，但宇昌案蓝绿交手显然还有番外篇。 TVBS 新闻综合报道。